钟欣桐阿娇十月初公开认爱一届王阳明来红国，轰动整个娱乐圈，当然也越爱越高调，如今更带着男友跑闺蜜生日趴。28日，阿娇晒出与阿萨蔡主演的亲生合照，并写道：我们都要狠狠的幸福下去哦，不仅为彼此感情加油打气，更难得与众多好友谢霆锋、容祖儿等人同框，其中还附上与男友的亲密合照，娇小身躯紧贴男友，两人脸上洋溢着灿烂笑容，热恋氛围再度虐死一片单身狗。阿娇宣布新恋情后，引起外界高度关注。尽管两人恋情不被看好，但阿娇仍坚定不移。前阵子割破例撒狗粮，特别选在光棍节，甜蜜晒出与男友的海滩约会照，一系列的男友视角让人甜到快蛀牙。